嚣张的邻居趁我这几个月不在家，把空调外机安装在我家墙外，看我如何一招让他服服帖帖。前几年呢，在武汉这边买了一套二手房，当初房价最高点入手的，当初的利率是5.88%，总价是120万，首付了40万，贷款了80万，还了5年了，还了30万，每个月还4700块钱，房子一直没有来住过。前段时间我算了一笔账，30万只还了4万的本金，26万全部是利息。我感觉那个时候买房真的好吃亏啊！看着现在买房的朋友啊，真的好羡慕啊！房贷利率这么低，房价还降了，我也没有办法，只能忍着把每个月的房贷，然后把它还进去。那我这几个月都在外面出差，这段时间放暑假了，公司呢也给我放了一个长假，大概是15天的时间。本打算回来把这个房子给它装修一下，里面呢弄得干干净净。可是当我来安装这个空调外机的时候，却发现了一个棘手的问题。这个邻居啊，把空调外机啊装在我家墙外，我刚刚买的新空调啊，根本没办法安装上去，因为那个管道非常的窄，离我家窗户呢就只有这么短的距离，别的地方没办法打这个管道。因为这个房子啊，它在建好的时候啊，它是没有办法去重新打孔的。都是提前设好了一个孔，每个位置都非常整齐。邻居呢就把这个管道啊放到我这里来，我不知道他是怎么打通的，还是请了专业的师傅吧。然后呢把我气急败坏，我呢就去找邻居理论，我说这是我家外墙，你把空调外机安装在我这里，我怎么办？我用什么？我有空调外机，我装不了了。他说谁规定这个空调外机只能安装在这个位置啊，我想装哪里装哪里，谁规定这个外墙就属于你的？什么证明你给我看一下？没见过不讲理的，见过这么不讲理的人，我真的是无语了。我一气之下跑到物业，找小区的人，物业的人员进行沟通。最后物业人员说，之前呢也跟他协商过，不愿意，后来没办法，你不在家，我们也没办法强制阻止。最后他把它装上去了，我们也试图让他把它移走。他不愿意移，我把小区的物业人员一起再去敲门，邻居家来了好多人在那里等着，不知道是不是在等我，反正一进去之后气势汹汹的，他们感觉他们占了道理。后来呢，我一气之下，我就去二手市场买了一个这个铁框框，把这个空调外机给它框起来了，旁边的管道正常是有的，我把它剪断了，这样空调外机虽然能打开，但是没办法制冷了。这几天呢，邻居呢反复过来找我，要我沟通赔他的空调外机。后来呢，他直接报警了，找了叔叔过来。叔叔过来说，这个空调外机谁拿出证明，这个就是谁的。这个时候，邻居呢就拿出了他的证明。他说：“你装到别人家外墙怎么办？这属于民事纠纷，你们自己协商解决。”最后呢，邻居呢看扭不过我，最后呢没办法，自己花钱把那空调外机给移走了。最后我也不会赔偿他的这个空调外机的那个。他说啊，这个空调外机挂在谁家外墙就属于谁的。当初话是这样他说的，我说这个空调外机装到我这里就属于我的，你要想移走你就移走吧，这样我才能装我的空调外机。三番五次的找他不愿意，最后他自己灰溜溜的把他移走了。你觉得遇到这样的邻居到底应该怎么处理比较合适？以后了我也不知道能不能跟他抬头不见低头见了。反正这个邻居我也不想搭理了，常年我也不在外面，后面我打算把这个房子卖了，因为买的时候太贵了。然后跟邻居处理不好的话，以后也会惹麻烦。